under soldier tongue, Jictina, dear Solomar, Jerba, concert. Tenderston beach, Chermbe, San Brando Batam, Chidenders, Arian like a don of Genercade, Trilum Tadame, Canum Tan, Roak and Janum Chesumber, Tamchidirkat, the Duckly Churton to Warden. Lamaran Bochi, Duckle Shore, Pamil, Danjuni, Quatin Simburgoni, Givzanti. Scoson to dear to the salt solo Conozon, Dorsim Garavakeres, Pamacara Jimbanya Herna, Sozran of Tirtona Jatsa, so Quacter Laman on La Sorvan, Zolan, Zibijan, Dun Chonita. Took Gilon, Tonyam Bim Tamava, not to the temper of Repeater Zuchan, Corndish, Toby launch in the back. Timothy would zero Javla Sorban, keep shack and Chinandola, Gypsy, Timothy would zero on to the two terms of what the Saral Honchin and Amkin and Jeroba, Jimmy online be Javla Sorban, Paban, Jitno one shoot to G and Triller, draw out Tarana to the beat, the Honan Chovo, and Ritz on the Honchin and Jeroba. Jimmy the Jerry, Niagara Sorban, Sherter Jerry, Tibo Javala, not to be one sugar Hawar, so I'm born to Dungala on to learn. Jimmy the Chudia one Borosorva, and Tomava, dear Sonia Bouton, Montreal Manronson, Dom to the bar, Savila, dear Chuji, Tambini Javla Sorva, Sam Suchan Kurun Jeremba Mala comes on Turkish Tomba Honchin Bang, Ardenon to the Zobalim did itself. We're meeting a Kawan Borosolva and the Tonjidr Gombe, Levasim Lapo, Seminic Tonjin, Biran Jeleston, Rava Gombi Trotsaderni Batan, Halturitinum Shadba, Orion, Domil Zelan, but. Shanchibuchan, Quadutambi, Jamson, Sons of the Bar, Savila, Mijavla, Sorvan, the Cosson to give Shinji, Lab Dosol, Tonjiter Gombast of Barashinjilo, Ristelon, Kijankamans and Lapi, choose of the Mitum Tanya Bat, Consan Chirking or Roxy, Chimchot and Barangay, Gizonjan. Or new dit and do Jelsa quarter the name, Chogman Sosoran, Kalachur Tonapa, Tartical Dorji and Chansarangon, the woman Chuji, Fortuna, Tilsum Sergi, Kanjing, or Nid, Ransom Chirkin, on some tons of the ba. Savlaman Sorvan, Gunbo Chiji to the Doctor Sim. Viva mi Braxiden Digerani, Surely number Jelavachi Gender. Tinta corner Doctor Jerevere, Shetterazon, Yelna Tabata, no Taranzan be Simni de Tulbata, Varto Salarongo, Kibar, Tisum Desganam G to G. Kinti Ranji the Tulver Senji, Lo Nam Katam Yambi, Simpson Tamchi, Tondo, Yonta Brazubi Senji, Kaji, Hirgata, Damba, Chapter Dorjin, Chanchimbo, Marcus, and Daniela, Tobersha. The Tobersha, which is the Zubachimbo, Honchinetic, Mundu Tree, Consolami, Jalontan, Zimdin Derni, Jenny, Chabrisi Bala. Tomer Alaton, Varta, Jonton, Tamer and Juton, Somio Bali, Titombo, Sonin, Nipa, Jonton, Shabag, Camian. 典礼当根本上师，祈祷当根本上师赐予心相融之加持，愿尽虚空之己，有情父母，即生真的十生无知之金刚持的果位。为此，大雅曼隆清心地潜心引导文，普现上师言教与潜心备忘录相结合而作宣讲。此又分为初首义、中论义、后记义分三。首义宣讲完毕，今天所宣的是论义。哦，他从东对你啦。他们是用着他们能够用着，你们那个是前两年能跑去当什么有办理，地东部说的那个你把它
他们能够能够下把个改这些。而论业有分为共同外前行、不共内前行、修自正行之分，接近往生法分3，而其中的第一共同外前行宣讲完毕。今天所选的是第2不共内前行。哦呀，你把他们买不个很多啦，冷他们直接买多家生多话的，他把钱不选就说的sem几吧。Garcin digdu jonga dorji san ko gomdin tankin tsokso ba mandir dabji chichir to ba kasili tsokso to bi kharajilla shawi tab tarsim ba lamin nan jurtan tugok tinanga tombo lam tam chi jerme do japsan do jambu shaba kapdis 第2不共内前行又分为诸圣世之基道基始皈依和驱入罪生大乘发殊胜菩提心清净委员对仗年修金刚萨埵继子孙缘子娘之共曼扎罗以顿然断除思摩之故沙尼积累自量自相续生其正无智慧之究竟方便上师瑜伽分6而今天所选的是第1助圣道之济世皈依。对啦，教生着称对啦，教生着讲着个语话的，教生着吃的。파윤 단 합샤다 담바치 바요 발리 티톰보 잠주고 위와샤 바카kapdi 而皈依引导又分为皈依的非类、皈依的方式、皈依的功德和皈依的学处，分4而首先所选的是皈依的分类。对啦，是去他们自己的过위와 잠주因素，잠주个过위와呢，他把因素。Tindi kono tapan de la ton itapa ton dobi tapa de yichibi tapa tapa smio ne ke korsen number ni kon de shetsan tereng kapsen samba yichibi tapa shambu to shaba kapris 总的来说的话，能开启一切正法之门是皈依，而开启皈依之门就必须要迎来信心，而信心呢又分为净心、愚心、诚心。之前已宣讲了前面的2者，而今天所选的是第3诚信。哦呀，对，谈的啦，对人个去年比较是现在把个新的，他这个哈拉variance是个那。منجوا سمت كانت اللغة رجل تغني رنج سمتك ده كم لونتا كم شكرا باتم شت زازب جدا ده رون منظور نزك غني ترنج شتى سانغوس而今天在闻法之时，大众不应该放逸，而就是反观自心，在自己的心上，那么此等动机和行为谨慎，而就是如理如法取舍，而听闻今天的法。哦呀，他去年吃的公猪za吃年度nam个咖啡呢去把子印的你种的，人个心的。那我也当，他这个还是这个variance没做到的，人个心的，能啊吃了肉的，人个心的啦，人个这个真把它修正的，点特别的在出发是印的那种的，改进步的是。那么对法，不管是闻讲或者修，或者观修、实修，或者是心住坐卧当中，不应该散乱，也不应该放逸而往内，就是反观自心。那么此事就是以正知正念摄受，作为一个修行者的话，如实去做是非常关要的。哦耶，他的去人都觉得他吃人都觉，他们去根本的那他心的。做的人格心的人格他살아있지的人格心的人格大家的他做的确实那么总之就是法或者是引导，那么此等都是对自心、自己对自心，就是自己的心自己去保管，那么自己去守护，那么自己去翻观，那么总之此法就是如实去做的。哦呀。天地讲的呢，去的下几道呢，去的
라미 추 송와 탐직금부터 손미 샘더 ndrshitla nimbuta sonko 손미 추드 년 sem gum juk kaunsin rang sem jitta trida rang sem jitta ndrtabda ta nyamsling gonris 而上师所宣的所有的法，就是调伏，就是弟子相续，就对治相续而在宣讲法的。那么同样的，弟子在闻法知识，那么就是闻思修，那么如是般都要纳入之相续而在调伏之心的。마토 제가서 춘드 라미 있나 춘드 셈 롬미 셈 짓다는 때 안드리 탑다 마송 롬미 있나 ರಂಗ 셈 질리르잔트 때 추지지데 투섬 gond르지 셈 짓다는 추더니데 소설도 작사티게 때 지가는 때 추근 산이다 우마즈 메너리 우즈닌 잠즈 요너리스 那么，同样的，上师在宣法知识是调伏弟子相续的方便，而不如是而去宣讲法。同样的，弟子闻思修，那么此法，那么闻思修，而你在外以自心与这个就是闻思修相隔的话，那么自然就是说，此只是一种形象而已，无法成为法之形象，法相是无法居住的。哦，也对。그디우 차간다나 송타 문루네나 송타 산집 좀 든디지 니네 쫄라 타르람 던지 타르바 랑라 럭리 좀버지 송 우약 약나 타르람 던싱드지데 셈든 드시다는데 람드 드시지 탑드 톰바드 아테 라미 추 송세就得。那么之前也如是所宣讲，本身也是如是所宣的，就是说我为你解脱一个解脱之道，而解脱依赖于你自己，你要精进的。那么解脱这指什么呢？就是说调伏你的心，如是的方便，就称之为是解脱了。我也得，上级좀 되지나 ರಂ그 셈나 용선들 너는 상지 담바연 송야 그나스 那么本身也如是所宣的，自经其意，此来佛教。哦，对应的讲呢，人格semจิต呢，他对จิต去南岛是做什么呢？的感情，对去南岛是做么事？我人这个人跟过，人跟过，人这个去，人这做什么呢？啊，对，让人个吃什么呢？得去。 法与自心相融，相修成一个清净的法是非常重要的。如果不相修成一个清净的法，欺骗自己、欺骗别人的话，那么自然只是一种形象而已。哦，也对。他对应的讲呢，别人一起比他办的，是吧？可不是？而今天所宣的是称性。哦也，一起比他办成都觉得当然是呢，工作很不起。 남박 섬지 윤던 땅 신립 토모 마임바 희니 nye 탁바니 이치바 디당 그니급 탐치다 물르비 접 꼼쪽름부치 임버드 희니 께더롱 두롱 나롱 차롱 흐롱 손롱 li chip shong kep lwa mi ba kom chuk sam bom chin nyam ba mar tok lo ta restu gzen na mi per yi chi hi ke ta pa ta dam ba la yi chi bi ta ba ji sha ba ris 圣洁心呢，了知三宝的不公功德与加持之后，从内心深处升起心结，直到一切使出无气的皈依。 处就是三宝，想到无论是苦或者乐，或者是病，或者是痛，或者是生，或者死，任何情况，无期的皈依处，三宝都会知晓。除三宝之外，自己没有其他的可依赖的、可指望的靠山。这种坚定不移的信心，就称之为是圣洁心。哦耶，他这么牛的呢？这么着是牛的呢？他一起比他把心的是。如是就称之为是诚信的。 哦也对，但是一起比大把人都觉得，卡在工的，当一大半的，他今生忙是刚面的这个，的
꼼축 섬친 아다 섬다드 다 특지 마총 섬바 디면서 셈달라는 디 땅와 잠준 림발라 땅이 따바세네리스 那么之前所选的静心呢，那么此静心呢不居住很多理由的，那么就是三宝辩知或者是正是大悲啊，就是如是般而即是引发你的一种清净心，就称之为静心的。哦呀，多比大般的kurwa ngansong ker dungal de hida de thori ta tharwa ke dewa thomdo ke samba tela tan do pita pas tirta ke samba ker goni ar kom chula tapa shi jitla do pita pas neris 而日心呢，就是认识轮回之痛苦，而就是渴望，就是欲求得到散聚和解脱的这样一种安乐。如是就是得到安乐的这样一种欲求之心呢，就称之为是对这个三宝的欲求之心，就称之为是欲心的。哦呀，对，一起比大巴呢，꼼쪽 럼보치 르남박 섬지 윤던데 히바당 신립의 희바당 데르타 짐슨의 희니 데 타파시진더 데 타타 이치비 타파신데리스 而诚信呢，对三宝的功德认识，也对加持三宝之加持也是认识，从内心深处对他升起信心，就称之为是诚信的。哦呀，对。 第三季去当尔根登，工作人不去南北深部这个，他云登当新立的，同么买把子希达的，第三嘛当年特别年对了呢的，假是说呢，他非嘛有那马里什么这个一起，第二呢第当那个。 kunta na te kumchuk sambola te tata go na step kumchuk sambole me per de hida de chinna da nana tsana khana sunda le che shonyo na te kumchuk sambo aksuru andi kumchuk sambola chamna marto zen te 꼼축 선볼이야 젠트 리스트다 다 지금 잽 군 미per 데 히다다 이 치기 답안들라 이 집이 답아진리스 那么就是说，你要知道，就是佛法生三宝的不共的功德和加持之后呢，如是认识以后呢，从内心深处就升起信心，就是说时时刻刻，不管任何时候无期的归一处就是三宝。那么如是而时时祈祷，就深信不疑而如是而祈祷，就是皈依三宝，无论是苦乐痛。 病痛或者生死，任何情况显现，只是所皈依的唯有三宝，而其他没有任何依赖和依靠的，如是的信心就称之为是诚信。哦呀，对，当地是个工作人不就是南北审计云登当新立的希国送呀，当地工作人不去南北审计云登当新立的马希那，这一的机器的打把一起比打把的。 那么此处就指出了要认识三宝的功德和价值，要认识。如果不认识的话，从内心深处升起心结是无法升起的。哦，也对。天地工作审计，云登当新立，他们买把的。 当地我呢，特然呢，的工作人们下龙当人地你干的，谁有那的？因此，之故呢，就是三宝不共之功德和价值呢，在这个普贤上师言教和备忘录当中，也在下面有详细做了讲解。哦，也对，对到了一起比大把生都记得，他今甚至稀巴了，工作审计云登当。 新立他们买把子有不得，而今甚至稀的的，第一到了一起比大把些的人。那么诚信呢，也就是对三宝不共之功德和加持，如是而认识，如是就是不共之理由认识，那么此就称之为是诚信。哦呀，他等的讲一头了，下把咱们买把，
오셔가 그 다르다 추즈 줍고가 넘바 성지바 그때 추즈 고라 죽다다 꼼축선 볼라 잡스 송역 디 꼼축선 볼라 잡스 송이 답반데 다 꼼축선 보그 투지당 연단당 신립的 힘이 이치는 그 답바스 레타는 마히는 거는데 답바스리스 那么同样的这个只是诚信。现今的话，我们就是说很多人就是说已经就入佛门了，入佛门而且皈依了这个三宝了。那么此皈依以后，那么你的皈依是属于是认识三宝不共的功德和加持，认识而所皈依的，还是没有认识而所皈依的呢？我也对，当时我这个家里个龙马这个다 지금 루트인다세구나 때문에 그 토특는다는 디 어스그 짬주그 돈바즈 과고 짬주그 돈바즈 과고 짬주그 돈바즈 과고 그대 꼼축섬라 잡선도니 꼼축섬라 잡선도니 인세 토용이다 다 지금 팀즈 루트인다세 군으로 팀즈 다른 인사하고 삼다데 따라 지금 짬주고 돈바리 정카카 있느리나 말도 지금 짬주고 돈바 뭐만 산이 바즈 돈바드 링고난다 돈바즈 징고난다 대라 팀을 싸모즈 그는데 지금 토특는다는 팀을 짬주고 돈바즈 진 싸모즈다 짬선 조 히 싸모즈 랑티나 마리스 那么，比如说汉族弟子当中有这样一种习惯，一遇见就说给我持一个皈依戒，给我持一个皈依戒。因这样是已经养成一种习惯之故吧，就持一个皈依戒。而真正的皈依戒，如果就是遇见就持一的话，那么真正皈依的形象，皈依就是了知皈依，能持于皈依。我自己认为这个是不是不如法的。我也对，对，讲这个东巴是的热苦呢。 tanto ichi kita paksam ke chaperta ti jiwa po ke mahi shanno ke mahi na ti tapan te chimzina mogo na ta chamju ke dombar komso sombola chapse ten ro goten zonti ta ichi bi tapase yoda urgo samda ergos 那么自然就是说，受皈依的时候，那么自然要居住着静心、语心和诚心。那么自然受皈依者也不知道此三性，那么讲解者、传授者也不知道的话，那么自然这皈依就是说不如法的。那么皈依的时候，应该就是居住一种诚心而受皈依的。我也对，天地讲的马头就他等于他把咱这个等个讲着这个东巴子呢，第。 tapat tambuz rita tambuz mari tapat maften chanzi yena ti chamjuk dombat te tambuz rita tambuz mari te uchega tina hakus 比如说，你静心以受皈依戒的话，静心是不是稳固的？如果这个静心不稳固的话，你受的这个皈依戒稳不稳固呢？我们观察自然就很明了。哦呀，天地讲的，他。 오차 잔라다 지금 뭐저 좀 줬다 잔지 좀 지금 미히zen도 냔 말이 잔그 좀 주냔 말 렁그 tartan다나 지금 탐치 렁그 tar타그 잡선 졸루트 침즈 손다야 그 다파트 침즈 손다 而此等不应该指出别人的过失，那么别人的过失不应该指出，而自己现今的这个就是皈依是怎么皈依的？那么皈依的时候信心是怎么样的？要反观自息的。 对，人个打扮的，他的讲究个过来就搞是，人个打扮的，起码这个脱个，这讲是从事。那么你皈依只是以何种信心而做的皈依呢？哦呀，对，他的一起比打扮是有个的，有呢，他工作上不来讲是送个。 Dar komchuk sombola chapsu sonni zonte ichi bitabaz yodada darta sim htang
地当那个跟的，那惨呐，很呐顺着，真呐对呐，工作什么啦，所然的他个样个是。那么你在皈依之时，那么自然应该以诚心而做皈依，诚心而做皈依。那么皈依以后，皈依三宝以后，不管是苦乐、病痛或生死任何出现的时候，那么你有没有祈祷三宝呢？哦呀，对。这工作什么来人的，他不啥子的，叫啥子没什么的人呢？这工作什么来人的，不个的呢？叫啥子有什么个？就是说，除三宝以外，没有个祈祷或依故，或者是呼唤之术是没有的。那么就是你认为除此之外还有个呼唤之或依故是有如是在作意呢？哦呀，对。天地讲呢，original 不去个啥呢？一切些代表心灵就，落天怎么当真呢？就是么就所有的意思。因此之故呢，正如无尽念师所宣的，具有见性得加持的，若你一心成所愿，如是所宣的。哦，第那代表呢，去干部用的他们的机会上到一边呢，代表民呢上面吃把单扎的多嘞，代表没比没那么啦干部去那么重的，上面吃把啦没跟我们接着弄是所有的意思。信心有如种子，它能生长一切善法功德。如果不具备信心的话，那就如同种子被火烧得一干二净一样的。如经中说：“无信心之人，不生诸善法。如种被火焚，勤压其能生；勤压其能生。”如是所宣。哦呀，对，对的，可能都他们觉得。他代表没比没那么啦，干部去那么重的，上面这把啦，你跟我们不接着弄，送了吧，打的，但的让一个人呢，他都送个是，一个人呢，他都送要个人咱这个等个劲儿忙着，他人的代表没比没人，代表没比没人呐，干部去个，他这个生理这个那么这的，你中到门中。回那大把没比没得，上没吃饱个那打个那的，上打不着，没吃饱个上打不着，没吃饱个上的啥他们那第两只是他们一个人中就有那里，这没那打的，人个节节大把的吃么子的，这人个让来打过那里。那么诚如就是无心之人不生诸善法，如种被火焚，勤压其能生。不应该就是书中是如是所宣的，而就应该放弃的。要反观自细，你有没有信心？如果不有信心的话，自然就得不到加持，会无法生起善法。无信心之人，如同种子被火焚般的。那么被火焚的种子，其能长出这个芽呢？是无法长出的。因此，这个反观自细，有没有具足信心呢？哦，对，天地讲呢，天神的大半呢，旁边诺登杰，所呢大半苦罗人不起，人生呢，给予咱们就是说把他的，因为呢，诺他们今天那，出的这把因为，天神的用的呢，没是比中呢，因为呢，人不起叫呢，他第二。此外，即信心也具于其身材之所谓的如运信心如宝刃，昼夜修善道。所以说呢，信心是一切财宝当中就是首屈一指的。信心就像财宝，是无穷无尽功德的源泉。因此之故呢，信心如同宝藏和财宝。哦，这大半的我们有几道呢？的更清楚的认识。因此，这个居住信心是非常关要的。哦呀，他比lâm的如跟我当，给去他们这让进来的比老八大个用，他办的意思。那么信心就像双足，能踏上解脱的圣道的；信心就像双手，能将一切善法揽入之相续的。哦，他把努当第二当公文出，老八人的给的三万人修双八大的意思。那么如宋云心财宝藏双主圣，犹如双手舍善根，如是所宣般的。哦呀，对，但的会拿塔尔瓦当他们亲比公婆啦，
druzi que combat estava tão na tapa mau tenim zonte te combat mau sont combat mau sont tenim zonte te zen conta na te rot ma dina terta zenda tarwata tamjin jimbi lamta druzi que combat estava tão na taparis 那么不如解脱，或者是究竟编织着佛果，那么唯有靠信心的。那么此信心如同这个双脚般的，没有双脚的话，你是无法不信的。因此之故呢，此信心如同双脚般，如做的比喻。我这，giva que te chu tham chit rang gilla depuis laqbata wa yana te tapan de ris 同样的，把一切善法纳入，就是揽入自己的相续。那么，此揽入就是如同双手般的，也是此信心如双手般的，做了比喻。哦呀，这印地讲呢，这他把的人个他当比去出版了没得没容法子的。因此，之故此信心在修持正法之中不可没有的、无法不居住的一个。我得，第那工作上来突击到生了什么没吃饱有讲，第二进来就不是西班牙打巴当，木吉可能来热里边饮比，然后来打巴当木吉热起有那，那么工作个突击到生了面热起就，第二阵的打巴当木吉热起有那，生了当突击有热起就，打巴当木吉他妈是里面那，生了。突击中日的民族讲，大把的木吉三万年面呢，生了的突击很多民族把也能说。虽然三宝具有不可思议的背心和加持，要想实质融入自相续，唯也要依赖自己的信心和恭敬心的。如果自己居住上等的信心和恭敬心的话，那么所得到上师三宝的大悲和加持也是上等的；倘若具有中等的信心和恭敬心的话，所得到的大悲和加持也是中等的。假如仅仅具备下等的信心和恭敬心的话，就只能获得稍许的加持和大悲。如果根本没有信心和恭敬心，那么绝对不可能得到上师三宝的大悲和加持。哦，对的。他的这个什么个，他把这，rap 子有那，推荐的是那个 rap 进去的，他把他木给认识毛那，推荐的是那个认识，第二阵的他把他木给，他们是那面那，是那个推荐，他总是那面的人，第二阵的人个进来，他是那个中国的那种的。那么此等无需要做讲解，总之就是说，你居住上等的信心和这个恭敬心的话，能得到就是说上等的大悲和加持的。同样的，你具备中等的信心和恭敬心的话，只能得到中等的大悲和加持。如果你只具备下等的这个信心和恭敬心，只能得到少许的这个就是说大悲和加持。总之，你要得到大悲和加持，必须要居住信心的。哦，对。人啦，大把民呐，三季我当家呢，就是这样，没问题。我会比给龙拉比干嘛的，专门的去种，留人拉苏巴个，他们就他们的意思。如果自己没有信心的话，即使遇到政府色受，也不会有什么受益的。就像前面提到的山西比丘和世尊的弟的提婆达多所选的公案般的。好的。你他把你他把到木吉有那，他答应根据说完的把地中呢，叫话你这个心机罗不得叫话因送。无论是谁，如果具备一颗真诚的信心和恭敬心，那么现在祈祷，佛陀就会将你安住在他的面前，赐予加持的。哦，对。三季节推荐了，你人没得送，这个的。根据目标一些把点等的特别去，完全是基本上就是是送把它的意思。佛陀对众生的悲心是无有倾诉的，一视同仁的，如颂中云：何人称作义？人人现彼前，此灌顶加持，如是所宣。而今人不起，
Tapa janji kanzak pumula panjong kang de mabji der gonyal yud. Ngai tsela ndetong yud mayin tadan mirin dana panjong ri shikson yon ris. 吾今念思也曰：只有信心善男女，年思不去何处住？无所无有莫经时，信师前我过现一，如是所宣。哦的，di做的大把的啦，他热烈的他我们今天把个西狗是。那么此关键取决于使信心此等大众都要认识和了悟。大把没记得的的准进步者的人个人的人个的我这当新立的大过格子的的大把的要个的大把没做的要个是。那么没有信心是非常大的这个过患。那么自己的这个洗涤和加持，那么关闭此门就是主要取决于这个就是没有信心了。大把是有的你上的新立当而我这他们只叫呢的过细节的大把人的要个是。居住信心的话，一切洗涤会加持，那么开启之门完全就是取决于这个信心。第一能够让个加把真，但是我做啥了做把进步个，他sem你家你路只人把的都是叫呢他过他们买把些个呢的大把人的。那么此中有其就是说光明大圆满嘛，心性实相正悟者方便，那不共者方便，完全取决于此信心。大把的没得等你上的，他罗盖尔个南极些呢，娘是人家做把进步个台湾的都没得个。如果不居住信心，哪怕是9年当中闭关门窗都封闭而去，就是修这个大圆满法的话，你是无法证悟的。呀，对的讲呢，的大半的对我们看了进步的。因此，这个此信心是非常重要和关要的。呀，对，会拿你今天把了大半有那个刚日子的，大半明日个刚日子那个。比如说，以实际的例子，一个具信心和没有具信心的实例为大众做讲解。会拿他去的大瓦，他考试给你这个人呢，大瓦隔壁去接个人不得，对，那从他个个坡子和他这个。比如说，在之前的就是藏历的9月8号，就是长台地区的一个在家中老年人死亡了。我也对，第一个坡的是个工作了，大把，他这他们买把1000那个大把子有那是的。第能个样个加不真对拉马人不起来，他这个他1起大把子对有那是的是。那么此在家人呢，对这个三宝有不共的诚信居住，不光是这样有趣，对喇嘛仁波切以居住不共之诚信。对，对的，第个本的zaman menjo nat na halam ta lo macam setiap ke nat tenggu song lo ni som jenga ini sak tineng ke nat terci dari zaman masuk ni halam lo si so yin tas。那么此在家老年人呢，就是说得了一个就是无法饮食的食道，那么验的这种病呢有2-3年，尤其是无法饮食有半年的时间了。也对么子，第那的那的对这个呢，第我的习惯，第那把这个习惯，但那从这个第
gaho ke ta lama rinpoche la tapa yon ke ngala tapa yak lama rinpoche la yichi ne ke ngala yichi yak se 那么当这个在家老年人生病期间，我去看他。那么当去看他之时，因为他对喇嘛仁波切有信心，对我也有信心。因为对喇嘛仁波切也是有居住诚心之故，那么对我也居住诚心的。天地你他그렇게 칩집잖아. 다 주 나트 그 남비 주 돈의 말이 텐디 주 단 릉그 직된 그 코르반들라 차던 때 시크만두 팜다 버짓세 군라 버짓다 릉그 자창 지지 롱실라 다 진짜 마치 다는 주 진짜 치나는 릉그 탈람라 릉그 곱가지 마스토 메크 텐디 그 진짜 마치 시드터 니트 저거는 대응합식 득발라 조심지 심치도 무시삼지고 dom심지 랭크 리스텐 디스탱그 대 기사치 좀 컨트나 탐칠라 르모와도 몰름든지 지 디스탱그 다추 라마름부치 꽈든점 라마추라 타파요 아크니 텐디 대 라마름부치 꽈든점 다 슌 죽디 총 제가 요는 말이네 ರಂ그 타파지 요도 ರಂ그 곰 텀나 대 몬슴도 라마 대 잘자 송 투지 요네리네 저 타파이 지만추 던주 지닌스 那么因为有诚心之故呢，当时就是因此之故呢，当时做了教诫。那么怎么教诫的呢？那么就是你的病是无法好的，因为无法好之故呢，自然就是你不应该贪恋你的家人。如果贪恋你的家人的话，那么自然只能是解脱之门会关闭的。关闭的，因此，如果不应该贪恋，就是说自己的家人是为其一。其二呢，就是说你应该就是说对以前的罪状做忏悔，以后又应该有戒心的。那么慈善，比如说此生当中所做的一切善业呢，应该做回向。那么慈善呢，就是说你对喇嘛仁波切居住信心，而喇嘛仁波切是没有生灭的。如果居住信心而做祈祷或观想的话，自然能就是亲自。都尊荣的如是做了教诫。我也对，第二种的你写进来一去的这个什么这个逻辑个大库的참선 제지 버짓 자선 탐칠라 다쿠 짐바즈가 나한테 딴네 그 심트 디쇼스 다 딴네는 때 심트 다 무허르크스 가르두 머고 소지데 제진네 팀들 디스탕 크르카는 다 저기 리스텐 디스탕 득바 시스타 하는가 름바컨데 득바 체촌데 템바다 므템바 탐치던 눈두시닌세데 조바이 대 릉그 기산데 던데스타 줌네 탐치도는 대 후아 예적시세데 nga 야라세 디스탕그 대 쿨라마 메지다 던두 트가르드 머고세데 던두 대 이타 대신에 야시선 저 라마 압직 셈 코르와 팀다 젠차가 원다 어커르크지데 다쿠 머허르크세 가르드 머고세 오야스 대신 제드겐디겐 영아시선 영 트란스 이디게 마다 그 가르드 머고 다리코 슈소그 나진딤즈 지가 하는 나유츠간다즈 요크나 마르톤 셈나 딴네는데 지가 등갈때 매케세데 티튼르지 다르크세 当时所做的教诫就身心不一，一心一意的就是接纳。那么如是放心吧，我对这个家人或财物就是根本不会做贪念的。而且不光是这样，就是说此生当中所做的罪障，能一念的无法一念的，就是陈述给上师做忏悔。那么就是此生当中所做的功德，就是让上师做回向。那么此上就是放心，我会就是一心祈祷。那么就如是，你看最后再起一次，就是怕他忘记。那么起的时候他是说放心。 我不会忘记你的教诫的。那么最后就是说，这个病况越来越差，再起就是看望之时呢。那么此时说，虽然外现是病相，但在他的心中是没有任何痛苦的。那也这么的，天地我就说的就是你嘛，
chizgzam zga halam khita ma hu ngon talana te ko tan dinim berkh dinim ber mkhsiji cha tsama je kirkana te ko sira jet hanna mand jet na mkh den dik ko sira jagnim berkh ne ri te khsona ko te nyen tong la mand to nyen ni ba la mand to nyen samba la mand to zejinada o tim trulana te ko ta khichi jik ta tabdi andunduchi tsama yamata ka lo ide si jack number de kirkos diatarte khsondris 那么最后呢，10天以后就死亡了。那么死亡之时间呢，就是说不会遭遇8号，也不会次于8号，8号那天就会死亡的。那么首先就如是告诉他们家人，不光是这样，就是死亡以后头1天就是引起什么丧事，第2天引起什么丧事，第3天引起什么丧事。那么如何去做准备，此等都是有遗言，留下的遗言。哦，对，这么的。第个是克尔马克公的啦，第你嘛什么就这样子，因啥个对么是正确的？第金本了，第拉马人不去关真真，我什么的人家人家的嘛是呢，拉米去送的，第看拉米去等着送个谁的，第怎么操嘛了，写的。蹲着下，蹲着家个是轻松嘛了，蹲着下那里是。那么在为死之前的3、4天当中，是倾读喇嘛尊荣，不光是倾读尊荣，而且讲法。那么讲法，那么此等都详细讲给他们家人讲给家人听了。哦，对，到这几个人呢，大把有的喇嘛讲的嘛就不是，当然就个他们班中讲的嘛就的过年了有送去的。那么居住信心的话，就是上司没有去火处，如是年事就在这个前面，就是没有去住，信誓签果献衣，如是般的。大把有那对喇嘛人那讲的马顺，讲的马顺，对等的啦，用的真的对不那个不得会打的是。那么居住信心的话，上司也没有去火处的，自然就在你的前面的，如同这个就是说在家。这个老年人的这个公安班的，哦呀，对，即使很有高势人呐，但你嘛什么这个呢的，对这个立个唔多自然对经济，好了，立个唔多自然经济个上级当提出了这个人看呢主要的。但这个这么么着急，对么这样的呢？这个大忙是第个不的样子。那么死后的3、4天当中，同样的就是说这个就是说这个实体的这个光越来越具有光泽，而且心间有暖气，而且不居住气味的种种居住很多瑞香。哦呀，对，这他们这个么的这个讲的嘛，这个呢，这个全部这个讲的嘛，那么了，大把有那。可能都不够，他怎么着呢？他台湾当他们亲戚比公婆突击，怎么着？他把讲这个都不够，怎么着这些？那么此最大圆满之窍诀是从来没有修过，而此是唯一依靠信心就是解脱，编织佛的果位能得到，就是唯一依靠信心也能得到。哦，也对，可个呢？那些呢？可他可。吃谁就是快买个，可做谁就是要个谁，可干啥谁？听上人呢，空个拍根吃谁就是看听上等个没，听还跟的做谁就是看吃个有谁，干做有谁，他们在写打的这些。那么他自己也给我这样说，他没有死亡，他只有解脱。他们家人也说，他们的父亲就是没有死亡，只有解脱，如是欢喜而在讲解。哦，会等的，大把有那他们在这些。那么居住信心就是这样的。当时你从他个那他是啥子的了？第个不的用罗金什么的是？那么此在家心中就叫罗江，是长台地区这个拿他乡这个乡的人。哦呀，对，他们这开始到这地方，到隔壁去你和什么？到隔壁去杰克人不得到个罗吉的是。
那么此时是藏历9月8号，现在是藏历的，你会怎么？就是23号。哦呀，这么着个逻辑的这个，就是说是此公案，就是说很近的，最近才发生的。哦呀，同情况就这个，就是说现娘见到的事实。对。他大半面的这个是，真的大半面的这个，大半面的这个基本的这考证去年的第二年嘛人那过嘛的，我讲的也真那就是个嘛子和他是。那么再讲这一个就是不居住信心的公案，那么这就是现今有4天了吧，在雅青有一个老舅母死亡了。但的可也真那他呢，还能落实这个样子，的那样。这不按人家的呢，他这个还有啥么？果然的有那没有呢？对不对？是。那么到雅青就有1年多的时间，就是说没有修无家行，有没有专扰？也肯定没有专扰过。对不对？后告是，这老的可能个折旧，和的，但你嘛这个马上跟我的呢，他的如日多说话上真恩着，怎么个那做大啥？他对不着呢？对，过去没个是真的，对不着这些。那么死亡只是突然吐血而死亡，那么死亡之后呢，自然就是说身体就是说发臭，就是说有臭味，那么最后就认为是肮脏的，这样就是说，那么此就是到雅青以后都说是没有居于了。哦，对不着，大半面孬对不着这些。然后不居住信心的就是这样的。大半面在的也真那落实个的那这个人个他们人个同你没同，大半有那也真那嘛的那，咋了是咱们这个的拉马当推追共同那他这个像这特别要求。那么不居住信心，哪怕是在雅青待上1年的话，那么自己的解脱之道无法得到。那么就是居住信心，他不在雅青，就是说很短的时间与上师就是一心相融如是，那么最后能步入解脱之道。哦呀，对。当然你今天把它带把有那就是的，当时很美，他对人很难，生意很难。他们这个很少推的呢，印度呢周末是要吃，娘让周末要吃。那么再讲一个居住信心的这个事，那么这个居住信心的女众呢，现在还没有死亡，是今天死或者明天死亡。那么此居住信心的这个舅母是新农的。哦呀，第年等于黑马的，周末是要去。可是他的承办不个那。是，刚才说呢，那这这个码头，吃的那，他可这像这个都呢，这没这个没个，他也只能说的，那么个但是他多进去这个有啥这个，这可算很高兴的，他你嘛就开始能的那吞到是。那么他得的是肝脏有冲，那么就是最后开刀等没有医好，他认为他就会死亡。那么死亡之时，他希望。在这个圣地或者是有金刚道友之处，他会死亡，因此之故就是回到了雅青。真痛到，肯定你嘛，他这开始对么这个湖南俺是土狗些些，俺是用了些些，也是俺是送年些。那么10几天之时，就是他相见意见上司，就是祈请上司去，那么就是上司就去了。第一个是人家当然说，对的个呢，他可能别很难嘛多，就是没去。第二个呢，他这可能对自己个没去，第二他这个开始个家人的，对么这个蛮看着呢，可很说呢，他这同时可也经过我的活人的，拉马吉他们。진전다 뜸다리 다 추거는데 다라 톤사르디근 그 라마 맵지다 노아 탐치 디 짐버트 라마 헤르탐나
dimdajini tindi ko jayindanda dimda mankan du khmusam ka tandana yo de khsam ka dima dana yo khna pantok dimda ya kesi nga tsheks 那么当时去了以后，就是说，就是没有任何痛苦。现在虽然死亡了，但是没有任何痛苦。那么在雅清死亡是非常好的。如果在汉地医院里死亡的话，有些时候因外院所缚之苦无法意念，就是上司的，那么就无法意念；即因外经就是所缚之苦无法意念。而到雅清以后呢，就是时时显现都是上司，那么自然就是有如是的，就是好处，如是讲述给，就是陈白给上司听。对不对？ 디 따나 소디가 콘선 그 김총 어역는단다 총마 타라송 고타라적 그 뜻게 다 동비 제지의 요새 둔디제스 那么当时就是他要求他们的家人离开，离开以后锁上门，就是他有这个就是有呈报，就是正报，要正报给上司。对不对？디 가서 디 김총마 마라송 살디가 그 디 인랑 거 바르트나 디 짐버트 아노디 토랑 칼라 디 라마람부치 응원섬도 샹양가 라마람부치 응원섬도 션 제랑다데 디 코아 디 트카 던진 적 제다데 다슨 그 트카 그 현직 트카 용스 좀 바탐치트 라미코아 마란더류송 그 라마 야란더류지 대 라미 말한다 성거세지 트카 용스 조바 탐치때 대 라미 지금 성거세다 나 라마 야르 쿤든듯이 말한다 성거세지 처음부터 드리가 동비지겠다 그 팀즈 그딴거 대 냠을 이끄요 다선 야사는 나나 그 팀즈 그딴거 냠을 이끄요 덴디 코 나와라 나와 성 탐치때는 라미 나와 잠서 마스터코 지 타마라 그 나와한다 팀자 하는 지가 코 메케 디 팀즈 그 레다야 그 알로고세 나 튼드세세 那么当时陈白说，就是说很长一段时间黎明之时，上司亲临，上司亲临以后就是授予窍诀。那么授予窍诀呢，就是窍诀，就是说辨别的窍诀。那么辨别的窍诀赐予以后，那么他最后就是说回报给上司的是这样的。那么此等就是说，那么现今修持也是说，虽然在病床上，但修持是这样的。如是成白以后，就是说上司赐予的窍诀是这样的。那么呈报汇报也是这样的。那么如是就是做实修，可不可以？ 就是说这样做了正报。我也真的是，听也热过，也人个这个，但那比较那个那么大个，但天地个呢，他们一说，那是个lama mabji dan mabji se jing ma cher ke lama ti jimbar ta janja dan jet tab ji tim dare tan sari lozin te che gar to che tundu che tundu jin 那么当时就说是知道了是这样的，总之你就是应该这样，就是说时常于就是说显现当中也是上司倾吐上司的尊荣，这样就可以了，应该欢欢喜喜的，因为你的病是无法医好的，如是而且凝结死亡了。对不对？你东部跟的什么？但对不对？你马可能不是年轻孩子，年龄孩子一呢，他从马识的呢，从马个大半天在我嘛大半。 sei dujite stopte dimziens samjise tapate gubaden dimziens samde dimzi yonna nyang na samatan ta 지금 어떻게 nyhe uche jakchi da nyalnde ta 지금 mama nyansa mek samjide dimde khanrina marto dimda yakse 那么当时我是这样想的，就是说临终之前的这种现象、这种状况，应该就是说设下来。那么设下来以后，具足信心的力量、信心的必要就是这样的，给大众看。但是当时认为人在死亡了，那么当时摄影的话，好像是一种就是不恭敬的行为，之故就没有做了。对不对？这会那但很有那么但很少嘛，我比很少有那么，别人。 nga tango sinjo taron sandipse zavzu yiko sam terenga sinjo chakten yensi 那么此就是此信中呢，现在还没有死亡。昨晚有没有死亡？如果没有死亡的话，今天我再回去会提醒和交接他。taron sikson de sar yang dipse ngot yang jazina tangoma chi ushega chi lam gu jindo na toyon samdo na toyon ke lam to yin ngoma daze ke
다 구바다 딤스리스 因此，只顾今天在此去，就给他做印证，因为现今就在十字路，十字路时，此时再做印证是有很大的必要性的。哦呀，对，딤용我这个一起来嘛，那个的打上个我自己绿色的把生都觉得打딤子牛的。会那别人的就么的马公安的送的，你我这的肯定我这是就打打我这些，我自己绿色的的打打个担把7%的利息。那么此就属于是大元盛会当中就是直指教授，那不公指直指之前做了印证，现今又再去做印证，那么此就属于是大元盛会当中，也就是不公指，就是直指或不公指印证。哦呀，对，到呢，他把的估计个，估把的，他把的top起子对的，他把面呢，那样让我的亲自拉上呢，前那把这个俺确实那里，干嘛花生谁就有那里艺术啊这个，但那艺术个就么这话精密的个，得也只能通用那个这话这些。那么就是说。居住信心的必要和信心的力，就是如是的强烈。那么强烈就是如是的必要的。那么信心居住就是这样的。那么不居住信心呢？比如说有个余数的叫干妈花上，也就是余数的一个心重，就是出家众没有在这里的时候，就在此处的。若这个这个子也是呢，的这个打上个讲着历代的单的些。在这个就是10几年当中，就是说雅清寺的这个就是广播和放映，那么主要就是说对雅清寺做这个事。他那黑上的，黑上讲是从嘛个大罗马尼亚人的呢，他黑经济的这的，这黑经济，这他把米那家里有上那个呢，这黑讲是他这个人个的呢，这个也或者讲么对吧？土有那个过去有那个马的，的他说拉马就那人，拉马是拉马人不这个，他这个过去没个这个对啊，没得个送的，但是。그러면 런로 다 그렇게 찍어는 말에 점성마 그자를 그렇게 지말 학선 때문에 근데 이슈 나온 그다좀 자와 영어단 컴본도 이렇게 쏘이사 탐치 컴보고는데 다 다른 때 럼도 줍고 오늘이스 那么当时就最后就死亡。那么死亡之后，很多就是说，那么出家众就金刚道友认为，就是他是9的弟子，应该很殊胜的。怎么会殊胜呢？因为不居住信心，居住傲慢之故，当时就没有居易了。当时我观的时候，也是他没有居易。不光是这样，喇嘛仁波切当时是健在的住世的。那么喇嘛仁波切说也没有居易，因为当时他的话，家人就没有了，只有他一个。最后就是余数的地区的这个出家众为他做了很多佛事的。 no ya timzri wenda taba yo mitimzri ne te chinan bandana yo tsamchi so de komchola taba ta yon ki chabrchen ta ta ge rang ge sai la matala ta taba zi yo de gar khend ne jan chin ris 那么信心的重要性就是如是的，尤其在座的大众对三宝的信心，尤其对自己的根本上师居住信心是非常关要的。当个那在看不是团结。 kambunkevrar ni korkezi de ta chu chapchu sa chandana yo jit nyamlin tons chadda de zurbi sanji componte circi lisiga atosam ji rivate yonni cho yon rini cho nyamlin tanda zaz chida de zurbi sanji componte atos ta ji ta gonri ni tabzit 那么昨天下午有一个堪布斯一个侄子来见我，那么当时就说你到这里来就是实修打坐，而且是一生一世成就佛果和金刚持的果位如是的目的，如是的欲求而来到这里的，因此这个应该如你去实修打坐的，如是就是讲述给他听了。哦呀，可个这是的，可个俺都是，我热来没吃说呢，但夸别人你妈是个。 shiki choda shita to sada do zinatan nga lami ko tancho zinni de ko dam ga yin lita ndanja yin nyama siga shiki choda do sonta ko siga
송직 도르진 챙거 공포 토지 그 람다 인삼지다는 니마 지가 턴쳐다 년진매게 턴쳐다 도지나 콘잔자인 삼지 마르토지 그 람이 측성 그 과다 다코 조가침부 그 찌르시 그 송직 도르진 챙거 공포 토지 그 람다 마르토 그 미삼지 더코다 빠지 요그세 디문다샤그세 那么当时就说是，他就是说对上司是居住信心，就是上司所赐的教养，不光是他一天当中杀100个这个旁生，那么就断100个旁生的头，或者是说让他实修打坐都能成佛，他对这2个教养都没有任何区别，哪怕就是他一天当中杀100个旁生的头，那么此人一生一世能成就佛的果位，他也深信的。同样子，他实修打坐一生一生当中就是成就佛果，那么此教养没有任何区别，对上司的教养依教奉行。 他是居住信心的，如是在承办。哦，他们讲我嘛什么等个的，我嘛大半夜那热，我嘛的，来米吃送个瓜的什么呢？对，我嘛他这两天的，大半这两天的，他就做话进步个，他话都是个，他去这个呢，什么这个呢？这个这两天的他没的，大半夜的那种的他。 sans dire non, mais que de tananate, mais dit tam livre tanana, lakarni que l'urgitarteris. 是真是这样，他居住信心，深信不疑的。那么就是说，大圆满之见解，就是说正悟者方便，就是依教奉行。那么除此之外是没有的，是最殊胜的，也是以信心而证悟的。除此之外不居住信心的话，就是哪怕是佛在空中飞翔的话，如同三西比丘和提婆达多是公安般的。哦呀。 dimdare ne de namba tamchi ji on de tapat la jimsen yon ke yichi bi tapat ta jilla yo gon de tan de nguma chuzi jina ke on kom sur la tapat ne ke jilla shin la bin jon de tapat ma on kom sur la shin la yon na rang jilla men ju song yo de ta varis 因此之故，这个信心是必须要居住，而且这个信心应该是诚信。诚信居住的话，是三宝之加持，自然会得到的。那么自然就是不居住的话，无法得到。那么居住诚信的话，三宝之加持是如般而得到的。那么在书中也如是所宣的。 哦呀，他这人个吃的人是。而今天的法就讲到此。哦呀，这人你和什么的，从你和这俺你的吃吃没个从嘛年真的当秋干做的呢年干做的是。 今天是23，明天是24，后天是25。那么这2天就不讲法，就是说24是超度，25是会供。哦这这那的在这一个节日。Sunam de tamchida zigba ni de tomni ni be janama pamchi jiga nanchi valave chuba chibin sole doa dolvare go. Oh